我发现一个重大秘密，空调是造成中国老百姓生病的元凶之一。炎炎夏日到来，大地气温普遍升高，很多家庭都在集体吹空调，但是我们的身体长时间待在空调房里，是件很危险的事情，而且这种危险非常隐匿，常常被大家所忽略。我一直在静静观察实验，发现一个普遍问题，越是医院、超市、商场、地铁、高铁、政府办公区域等公共场所，冷气开的温度越低，我一旦进去后都会感觉浑身冷飕飕的，后梗子非常难受。我想就是一个健康的人，长时间待在这个环境中也一定会生病的。况且有些年轻人长年累月的在这种地方工作，身体常年遭受空调释放的冷气刺骨冲击，怎么受得了？人体不是铁板一块，而是有血有肉组成的，长时间忍受冷气侵袭，他们又能坚持多久呢？真实案例，一个小伙子在家开启了空调，连续吹了2天后就出现了咳嗽发热的症状，开始没在意，但症状逐渐加重后才送到医院，确诊为堵肺军团菌感染，就是暂时脱离生命危险，也会留下严重后遗症，抵抗力越来越虚弱。年轻时硬顶着，但年龄大了还能顶住吗？一定会是浑身疼痛，满身是病的，最后辛苦赚的钱全看了病，全给了医院，这难道不是无知造成的困扰吗？现在有多爽，老了就有多难。中国人家家户户拿着美国人发明的空调当宝贝，殊不知长时间过分使用就是拿身体当儿戏，最后自己害自己。前几天我跟朋友一起去税务大厅交税，一进大厅就感觉后脖梗子灌风，我赶紧把外衣拉上拉链，但还是有些冷，只能先忍着吧。我想这里的年轻人现在感觉空调吹着舒服，年龄大了可就遭老罪了。正在沉思中，我面前走过一个一拐一拐的工作人员，小伙子看岁数也就40左右吧，已经快病入膏肓了，还在空调屋里坚持工作呢。当今很多青少年都会有不明原因的发烧，或是患有慢性鼻炎，久治不愈，令人头晕窒息痛苦，非常影响孩子的学习生活。因为肺属金，开窍于鼻，与大肠相表里，是密切伙伴关系。如发热、鼻炎等疾病，根本原因在于肺气虚弱，吸入大量冷气，经络堵塞，脾胃虚寒造成的后果。当今很多刚刚退休的人，本该享受人生美好时光，却早早患上重病，被中风、心梗、脑梗、癌症等一系列重大疾病缠身，痛苦难耐，大量服药，失去自由，还连累家里人吃苦受累。所以我严重怀疑，包括新冠肺炎都跟空调有密切关系。今天我必须写一篇关于吹空调导致人体生病的文章，以此给大家提个醒，真是危险就在我们生活中，千万别视而不见，时间长了就会酿成重大悲剧，后悔极晚。为什么当今社会生大病的人这么多？医院里生病的年轻人比老年人还多，癌症、脑梗等一系列重大疾病已经找上30-40岁左右的年轻人，他们正当壮年，为什么会这么早身患绝症？这难道不值得我们全民反思吗？这绝对跟长年累月吹空调有大关系，这绝对是长时间吹冷风吹出来的毛病。人体长时间接触冷气，血液循环就会缓慢，身体就会紧绷，经络就会堵塞，所以长时间吹空调正是年轻人生病的罪魁祸首。现在有多冰凉享受，老了就有多大罪等待你。亏欠了身体的债，早晚是要还的，这就是因果报应。种瓜得瓜，种豆得豆啊。万物生长靠太阳，有太阳，庄稼就长得壮，树就长得粗，花就开得艳，人也是一个道理。长时间在阴冷的空调屋里工作，缺少阳气照耀的年轻人，身体一定是容易患病的，全身经络也是堵塞不通的。所以年轻人不要贪图空调的享受了，必须明白空调正在给自己带来极大危害。为什么60-70年代我们的生活条件虽然不如现在好，但生病的人却很少？因为那时并没有空调啊。夏天热了，大家都会吹吹电扇，
扇扇扇子，这才符合自然规律。夏天就是让身体出汗、生发祛湿的好时候，现代人硬生生不让身体出汗排毒，人光憋也得憋出病啊。我专门上网查了一下，空调是一个人叫威利斯·开利的美国工程师发明的。空调最早进入中国是在改革开放的80年代，1985年，中国第一台空调在上海问世，标志着空调正式进入中国市场，同时也标志着癌症等一系列重大疾病正式入侵中国人民曾经健康的身体。当今社会，大街上药店越开越多，医院越开越大，病人越来越多，越来越年轻化，这难道不值得全中国人民深思警醒吗？